大家好，我这个发钓竿买了好久了。今天上午看别人用海竿在对面打的鲫鱼还挺快的刺口，今天我决定也拿一把试一下。这个线挺粗的，应该是个5号的上的线，就用这一把竿子钓吧。因为我串钩没有，这刚刚绑了一个串钩，用的这个3.0的主线，用了2个这样的铅带。这个鱼钩是弄的这个6号的锈钩，有蚯蚓也有红虫，先用这个蚯蚓试试，看能不能钓得到。不行的话再换这个红虫。这是第一次用这种竿子，这个轮子上的线刚刚卡住了，他给我弄的这个轮子是个翻手的左手的，现在把它弄过来了，这个线也卡进去了。这个鱼钩终于把这个饵挂上了，这鼓捣了好久啊。现在看看能不能抛进去，还是回事儿，估计不好往里面抛啊。因为我绑的这个直线，这个串钩太长了，40公分一个钩，绑了4个钩子，比我这个竿子都长得多。因为这个铅带还在地下耷拉着呢。不行，没抛出去，抛到那边草边上去了。那再拉出来重新弄一下。不知道有没有鱼啊？哇！大鲫鱼！刚刚动了一下，差不多放进去有20分钟吧，出来这么大一条鲫鱼啊！这鲫鱼，看，应该有半截了，这条还可以。又动了，又动了！不知道有没有鱼啊？这是没鱼啊，打了好多水草。现在没口了，这个竿子比较软，我也抛不准。现在把分享哥喊过来了，他抛的比较准，他也过来钓，还可以帮我往里面抛竿。中鱼的时候我自己往外摇就可以了。啊，回交。又中鱼了，感觉到了。我经常在里面。这手现在大呢？确实不行。啊，又上一条大板鲫。
又上一条大板鲫。这还显得大了，我都这样。看，这没刚才那条大，耶。这个没刚才那条大，这个应该有4两吧。这个也不小，这个也是个大肚子鲫。你打你。好像又中鱼了。中了，这条。你看，这有的不一样哈。我这怎么了？新的大板鲫。耶！它真大。这个还以为又是个大板鲫呢。这个鱼拉的这个铃呵呵啷啷的响的特别严重，以为又。今天就钓到这里吧，现在的天气已经快黑了。这第一次甩这个杆子，现在练习的也差不多了，能甩进去了，但是也没口啊。今天运气还是比较好的，钓了2条大板鲫，比飞翔哥钓的还多呢。他钓了2条小的，我钓了4条鲫鱼，有2条小的，2条大的。咱们看看今天的收获啊！还可以啊。还有飞翔哥钓了几条，他用手竿钓了1条。这个黄色的是他用手竿钓的。这个大板鲫好爽啊！今天视频就分享到这儿吧。